个歌唱起来，来会啦，护肤歌大家都会。邀请小齐全。你笑我死心眼，爱你浪费多少时间，你不会发现。好，下一道题目，请出题。女人的世界，笑得很可怜。你说的很甜，果然是歌路的问题。真的啦，运气的，有在卡，你在拽吗？老高，哎，老高，有在卡关了哈，有了，而且有破分的。抱怨，我只要一分钟，你快拖延。这边声音有大，来继续。哎，再唱出来。哦，不行。二一，死鱼眼，死心眼啦，女人心事。死心眼，然后他们真的会，强哦。彭佳慧，彭佳慧，好难哦。三个答错，唱起来，来会啦，护肤歌大家都会。邀请小齐全。你笑我死心眼，爱你浪费多少时间，你不会发现。是你给我美丽的线，是你给我苦里的甜，是你带着我越过了极限。好的，下一题出题。歌路啦，歌路啦，你看露露的歌路 solo 唱一下，应该有粤语。哎，这个 MV 感人啊，上面还在听歌啊，对，对不对？大家都不要答对，怎么样？谁的歌？谁？寇的也是。娃娃魏如萱的歌。魏如萱，娃娃的歌。对呀，你特别喜欢他的歌哦。哎，对，他那个味道，轻轻松松，舒服啦，有他的 style。哎呀，有人唱歌好像掉到竹笋园一样。死啦！那也是一种风格。没有喉结啦，没有喉结，度掉。然后三、二，不知道。来看一下，我们看一下，翻出来我们看就知道。你得说出来啊！你得都为啊！I miss you much啦！有这一句歌词，有这一句，我印象中。四个人答对，还好还好还好。就是四个人，二，你还在，还有五分，你还在，还活着，你已经没有退路了，对啊，只能答对了，一定要答对，你贵为中天王哦！哎，但是卓一峰也要小心哦。对，来这个位数分数了，